位于祁连山之间的兰新高铁大梁隧道海拔3608米，是世界高铁隧道海拔最高点，被誉为世界高铁第一高隧。这里高寒缺氧，年平均气温只有-5度，最低气温极值达到-39度。每年春运正是一年最冷的时节，也是驻扎在这里的高铁线路工区职工最辛苦最繁忙的时候，他们也被誉为高海拔的铁轨医生。近日，记者实地探访了中国铁路兰州局集团武威公路段山丹军马场高铁线路工区的铁轨医生们，他们坚守在平均海拔3000米以上的地区，承担着兰新高铁上下行140公里线路和祁连山隧道群7座隧道的养护维修任务。由于白天高铁要不间断行车，他们只能在凌晨以后的深夜对高铁线路进行施工检修。晚上11点，铁路工人们正在清点检修设备，准备晚上的通宵工作。从凌晨1点开始，到早上6点才能回到宿舍休息。这样日夜颠倒的日子是他们的工作常态。深夜时，气温降至-20度，与他们相伴的只有脚下的皑皑白雪和头顶上的圆月。我感觉挑战最大就是冷，因为这个地方高原、高海拔、高寒，主要就是高原的。我们来了以后，这几年已经适应，但是这个寒冷是没办法克服的。因为每年都是这个温度，冬季的这个最低气温就是年平均，就是晚上这个最高气温都在0度左右，就是最暖和的时候，就是夏天7、8、9月份最热的时候，这个地方温度就在零度左右。因为每天出来我们就是检查的话，工作量也比较大，所以说，这个温度可能说是就是尽可能的让自己忙起来，多干点活，这样的话你就可能说是就没有那么冷。祁连山隧道群附近一年12个月只有3个月不降雪，职工在冬季作业时手都冻得裂开了口子，有时候检查小车的电脑等检测设备因气温太低无法启动，职工就将电池放到胸口暖暖，这样才能勉强维持6个小时的作业时间。日复一日，年复一年，他们坚守在这里已有4年的时间。我们今天干的这就是我们这4年里面冻害这个起的最高点，今天通过金条了，保证这个列车通过这个平稳性，以及冻检车检测了，我们这个符合我们的技术标准。通过这个电码作业，这个我们今天通过金色金条以后，就是改善轨道的平稳性。选择了这个铁路这个行业，我们就有我们的责任。我们的责任呢，就是保证这个轨道几何尺寸达到标准，让列车平稳的通过，保证我们的旅客舒适平稳的经过我们的管内。春运期间，兰新高铁格外繁忙，线路维护工作强度也相应提升，工人们每天深夜都要在规定时间内对管辖的线路和隧道进行检查维护，有时深夜巡线要走8公里以上，在刺骨的寒风中为通过的列车排除隐患，默默成为高铁线路背后的守护者。